小伙伴们，大海退潮了，带上我的无敌小鲨鱼，咱们出发赶海喽！我去，这是一只大水母啊，搁浅在沙滩上了，这个头也太大了吧！这个海螺壳漂亮啊，豹纹的，送给点湖心的小可爱们吧。看到没？扇贝边上有蓝宝石啊！哇，我去，还在这乱动呢！看吧看吧，你给我出来吧！哇塞，赤甲红一只，漂亮啊！收了，带走。哎，有只鲍鱼啊，它的壳非常的炫彩漂亮啊！你看看，嘿嘿，这是顾头不顾尾啊！这小皮皮虾太搞笑了吧！出来吧，收了啊！哇，漂亮的大海啊！喜欢碧海蓝天的小伙伴打个666。这是龙尾鱼，这只大龙虾是哪个粗心的小伙伴忘记带走的吧？你看看，还挺调皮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